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哥啊。最近这个《终结者2》啊也出了 PC 版，和那个《荒野行动》差不多啊，操作也差不多。但是我在这边找不到那个就是类似那个设置键的地方啊。它那个《荒野行动》是有提示设置什么键，对吧？啊，它在这里找不到啊，在这个《终结者2》里面找不到。大部不像荒野行动一样，荒野行动它那个捡东西的时候多的情况下你还得要切换鼠标，比较麻烦。这个终结者优化的比较好，而且它这个切换武器的话是数字键1234，不是说直接按12111切换啊。荒野行动是一直按一，我们可以看到1234，一是那个主，反正就是这个武器捡起来嘛，两把主武器。